用钱来抢岸文化，马了解一定会保护人的家乡、和汉语、和台湾的主权。所以为了也在土地上，大家人都可以平安喜乐。所以政府非常认真做各方面的改革工程，佢非常感谢大家对佢的支持。扣咱这一位马乡所有的乡亲来讲，作为客家的子弟，我们要学习客家移民业的精神，我们要捍卫我们的乡土，我们要保护我们台湾的主权，我们要各种力量，我们来抗拒中国对我们的霸凌。在这个地方，我要这里跟我们所有的乡亲呼吁，我们共同来努力学习我们客家移民业的精神。客家我们有一乡的传承。去年同客委会的主委到日本去行销客家，行销我们客家浪漫台山县，希望客家庄做得复兴，希望大家记得台山县也好，客家庄也好，各个所在有历史、有文化、有善良，作为客家子弟，善良大标，在我们自己的家乡，我们努力来传承我们的子弟，让他们学会讲客家话，传承我们的子弟，让我们的子弟下一代了解客家的文化的内涵。客家是一个台湾多元文化当中最重要的一部分。我们作为客家人，以客家为荣，以台湾人为荣。按这些什么客家，做到客家。感谢叶子珍支持，向子珍会错。有请世界学术总会荣誉总会长500雄先生支持。郑县官、柯市长、叶志正以及各位贵宾、各位客家乡亲，大家好！因为移民季都到暗后为天气，秋高气爽的好天气。我参加移民季快40年。确实有很大的进步，移民季变成台北市一个具有非常观光潜力的嘉年华。在这个嘉年华里面，我们当然要体会客家精神，刻苦勤俭、爱乡爱国啊。对祖先不忘祖先留下来的语言，不忘祖先留给我们的文化。刚才听到柯市长用全程用客家话来讲，虽然有些不是很流利，但是诚意十足，非常感谢啊！所以他也希望大家学客家话。所以今天在座的客家子弟，假如你的客家话还不是讲得很好，太感去搞一真是重复搞，可以是讲好了。所以今天我们面对我们国家中华民国的情势，我们最需要的是团结，我们是生命的共同体。民主政治一定会有竞争，但是竞争不一定要斗争。我们大家都是生命的共同体，互相合作，互相体会。客家人讲，莫牛栏渡上斗，
大家每啥认同个国家的互相关心，用善意、团结、合作，使到台湾越来越强，使到台湾越来越平安。那是人的共同的希望。我希望今天市政府的很多主管来，市长都开始用客家话，希望你们也会学一点，在很多重要的场所，起带头的作用。最后来叮嘱各位乡亲、各位市民朋友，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感谢总会长支持，向总会长提出。向客家委员会主任委员李运德先生支持。好，今日咱们主办的台北市政府市长、柯市长按客家委员会的陈主委按各位在场的贵宾包括咱那个总统府执政叶出来叶执政世界学术总会荣誉会长也是咱客家的态度唔百项。另外一位咱的客家的态度讲话先生也是发爱母语运通当然的发言人按各位移民总那位启东市长市台客家的总会长、总会长以及各社团的理事长最重要的今日参加今日咱那个感染法的所有的客家的乡亲、客家的朋友，大家安，大家好。看到今日呢，大家按热烈参与今日的移民文化那个感染法的游行大家参与非常热烈，有感觉讲一年比一年办得更加好所以呢，首先我代表中央来感谢台北市政府的努力，也对咱的客家那个支持跟关心简单呢有两点呢，我跟大家报告。咱呢也今日移民感染法呢，咱大家要记得移民的精神呢就是一个很多保卫乡土的保卫家人的精神一个精神呢，一听得出来因为一个咱的客家的根本，也是咱的台湾人重要的非常重要的精神文化资产第二点呢，今年应该的总统蔡英文也有公布的客家基本法的修章修章条文明白规定咱的客家话呢也是国家语言之一所以从这个时间开始呢，客家话马上台湾化了这个行政院长赖清德呢上礼拜图立法院的答询家呢也明白讲出客家话也是咱的台湾化啦也是客家话也是咱的客家语因为个世界的客家话一点呢咱的面临一个困境呢大家来冲他推动咱的客家语言客家语那么继续永久传承下去，因为大家记得无客家话就无客家人所以客家话呢现时间呢也还遇到千多的挑战，大家冲他努力来推动最后呢请求咱那个移民爷爷呢来保护今日发动也蛮成功，各位乡亲呢客家平安身体健康，咱那个国家呢国泰民安风调雨顺最后呢感谢大家，什么大家按姿势落来。感谢主任委员支持，请李主任委员刘普。管天一礼，向基台党方贵宾行到头前观赏天一表演。
个满天的太阳一个伞，冲破个百年的永远同山谷。多少風風雨雨行到已經很親愛嘅勇氣，很從容很有夢想到了位。
感谢现役团体，由北北基桃客卿大串联，有 Mr. Progress Dance Studio 青蛙舞团、南长极限舞团、北师大舞蹈及重佑热舞，感谢他们的演出。献唱，有请陈忠义老师领唱，由社子国小哈克童谣营、稻江户家献唱《客家世界》。也请现场贵宾全体乡亲起立合唱。手中爱头嘅天用，风浪把水过跨在空中。一望眼嘅世界多姿多彩，多艺多姿多笑容。风南流多关意，天树闹融融。也是客家世界相应嘅地方，人已来了做英雄。阿公啊，爱眼泪，阿公就来闯山坡，一地长春。精彩嘅客家文化哟，天天快樂嘅客家人，色彩嘅客家人，你去三萬大洋用心推崇客家世界悠悠的游，渐渐嘅河水流入嘅大海。因有他要变不远，光阴难弥来。年代的客家人，世界的客家人，有丰富有精彩的客家文化哟，快乐的客家人，色彩的客家人，三万大洋。用心推崇客家世界悠悠的游，年代的客家人，世界的客家人，有丰富有精彩的客家文化哟，快乐的客家人，色彩的客家人。三万大洋用心推崇客家世界悠悠的游。客家世界向下来大片。李